嘿，大家好，欢迎回到 Exton。 麦克斯韦妖，物理学四大神兽当中最凶猛的一位，试图逆转时空，阻止宇宙灭亡。在他折磨了科学家们115年之后，终于在1982年被驯服。如今怎么又卷土重来了呢？要认识麦克斯韦妖，首先我们需要先简单了解一下宇宙最恐怖定律——热力学第二定律。刚出锅的饭放在桌上会慢慢的凉下来，还有人不吃饭会挂掉，都是这个定律的典型表现。那热力学第二定律通俗来说呢，就是如果没有外力的干预，事情总会变得越来越混乱。稍微专业点的说法呢，就是孤立系统自发的朝着熵不断增大的方向发展，最终会达到最大熵的热平衡状态。什么是熵呢？简单说就是指一个系统的混乱程度，比如自律的人熵值低，懒散的人熵值高，整洁的房间熵值低，混乱的房间熵值高。所以热力学第二定律也叫做熵增定律。那为什么说它是宇宙最恐怖定律呢？因为宇宙本身如果看作一个孤立的系统，按照熵增定律，宇宙中所有的能量最终都将转化为热能，所有的物质最终会达到热平衡的状态，没有任何的运动存在，也就不会再有生命和星辰，宇宙将一片死寂。这就是宇宙的宿命之一，热寂。当然宇宙还有其他的死法呢，感兴趣可以回看我讲平行宇宙的那一期视频。同样熵增定律也是横亘在广大永动机爱好者面前的一座高山。因为热力学第二定律的另外一种说法就是第二类永动机不可能实现。那既然第二类不行，是不是第一类就可以了呢？当然第一类永动机也不可能实现，那个是热力学第一定律说的。热力学一共有四条基本定律，最出名的反而是第二，这是不是挺有意思？话说科学定律的提出就是为了等待被推翻，于是麦克斯韦妖就出场了。一个绝热的盒子被分成两格，中间的墙上有一个小门，可以允许一个分子通过。门打开的情况下，整个盒子里面的空气的温度是一样的，两边是处于热平衡的状态，也就是熵最大的状态。盒子本身是绝热的，也就意味着它和周围的环境是隔离的，不会有热量的交换。要知道温度是分子平均运动速度的度量，既然是平均速度，那么盒子里的空气分子必然就有的快有的慢。这个时候假设有一只小妖骑在中间的墙上，控制着那扇小门，当它看到右边有高速运动的分子到门口的时候，就打开门让这个分子跑到左边去。如果它看到左边有慢速的分子到门口的时候，就打开门让这个分子跑到右边去。那最终左边都是一些高速运动的分子，而右边都是一些低速运动的分子，也就是左边温度高，右边温度低，这个盒子就从熵最大的热平衡状态变成了熵值更小的状态。所以你看，一个跟外界隔离的盒子没有跟外界进行能量交换，但是它却向着熵减的方向发展，于是热力学第二定律就被打破了。而盒子中左右两边的温度差就可以来驱动热机来做功了，那这样永动机也就实现了。这就是比肩牛顿、爱因斯坦的苏格兰物理学家麦克斯韦提出的思想实验。这只小妖就是著名的物理学四大神兽之一麦克斯韦妖。那为什么说麦克斯韦妖试图逆转时空呢？因为时间之所以永远前进而不能后退，是因为时间的方向就是熵增的方向。英国天文学家爱丁顿曾经说过，熵是时间之师，详细的内容大家可以回看我以前讲天能的视频。这只小妖于1867年出现，为难了科学家们115年。1948年信息论的奠基人数学家克劳德·香农提出了信息熵的概念。1961年物理学家罗尔夫·兰道尔表明记忆中擦除信息也会导致熵增。1982年物理学家查尔斯·贝内特终于把这个拼图的各个部分完整的拼在了一起。贝内特认为麦克斯韦妖需要判断空气分子的速度信息，从而决定什么时候开门什么时候关门，同时他还需要擦除或者说遗忘掉过去的选择信息，这些动作引起的熵的增加足以补偿分子排序所带来的熵减，因此麦克斯韦妖不可能存在。就这样麦克斯韦妖被灭了。同时我们也了解到了遗忘是需要消耗能量的。
但是这并没有阻止科学家们在真正的世界当中造出麦克斯韦妖的热情。今年2月，麦克斯韦妖重出江湖，科学家们把麦克斯韦妖变成了一个赌徒，他们设想了一个可以自行打开和关闭的门。由于空气分子一直在活动当中，因此有时候会随机的把自己分成一边热一边冷的状态。而小妖呢，他只负责观察，并且决定什么时候把这个系统给关闭掉。那这样呢，他就跟赌博一样了，他有可能锁定一个温度不平衡的状态。研究人员最终在纳米电子设备当中证明了这样的小妖是可行的。但是这个并不意味着我们的宇宙法则受到了挑战。熵增是统计学的结果，个别的熵减案例在短时间内出现并不矛盾，因此呢，熵增定律依然是安全的，人不吃饭依然是会挂掉的，而宇宙的结局依然可能是不乐观的，大家就放心吧。